有一个秘密，悄悄告诉你，欢迎你来到天堂入口。叮咚，有人在按门铃，是谁在外面把恶作剧当一场游戏？听有谁在哭泣？看到谁在窃窃私语？窗外有双眼睛。你想看什么样的《生化危机》？评论区告诉我，别忘了给我点赞关注。